坛常青树费玉清今年六月首度公诞，一开场就端出招牌歌《天上人间》为演唱会揭开序幕。特效噱头没有华丽服装，即使西装造型和装法数十年不变，但歌迷依旧超捧场，因为天籁嗓音永不过时。好歌一首首让台下11000位粉丝听得超过瘾，台北四场演唱会总票房就超过1亿4000万。接下来9月，他将在南下高雄开唱，除了继续用美声征服观众耳朵，他更放话要大啖海鲜，让南部歌迷还有机会捕获野生小哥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